Talk about the trip we took upstate when you told me all your secrets. 走啦，出发吧。走喽。来吧，说一声再见吧，各位。拜拜。走。第一天集体旅行纪念日，请尽情拍照打卡，纪念彼此真的喜欢。看我一眼。就随意一点就好。巨丑，肯定是巨丑的。不会的，很好。快一点，三。但我觉得拍的也不好。写什么呢？我来搜寻一下我的文案笔记本。找一个地方写什么呢？嗯，我祝你财源滚滚，越来越帅吧。哦，我要玩那个，喊出你的财富，喊出你的心愿。可以，来。喜欢你，我也是。